气爆事件，代表姚文科县长跟所有的好朋友做个抱歉，深深的一礼。瓦斯公司出这种事情是我们最不乐意见到的，所以瓦斯公司100%是新竹县政府持有，所以新竹县政府责无旁贷，一定要全力负责。协调会的时候，我们所有的住户提出了15项要求。早上一大早跟杨县长及相关的局处长开完会议之后，杨县长便指示了重塑、重宽，赶快来这处理这件事。瓦斯公司出这种事情是我们最不乐意见到的，所以瓦斯公司100%是新竹县政府持有，所以新竹县政府责无旁贷，一定要全力负责。刚刚我有提到早上三次会议各位提出了15项的要求，早上杨文科县长也针对各位所提出来的每一件事情我们都加以讨论，等一下我就会一一来跟各位住户来报告，各位有任何的问题都提出来，我们一定会县长指示重宽重塑的。大家都，我相信一个不管家里长得怎么样啊，还是最温暖的啦。造成各位生活不方便，我们是很痛苦啦。很多事情我们都会将心比心来做，我们会尽量的全心全力来满足各位的要求。再次的向我们所有亲爱的市民朋友一鞠躬，抱歉增加你们很多困难，对不起。